那这个神明的世界里面的妖怪神明都非常的巨大，而且在沉睡。对，那你必须要那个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对，偷偷的去找出一些任务的东西。那这个过程你不能把它吵醒，一旦吵醒之后，这个妖怪其实会狠狠的瞪着你，会对你做一些动作。所以我们想要打造的其实就是属于东方的这样，属于比较有特色的，然后年龄层也可以比较宽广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比较奇幻，然后又略带恐怖的这样子的一个题材的要素。那所以我们选择了妖怪，所以我觉得妖怪这个题材应该是能够刚刚好能够符合，就是尤其是亚洲人对这种鬼屋的一个另类的一个鬼屋的选择这样。鬼屋常常比较大的问题跟困难在于，因为它毕竟是很多人一起去体验，所以往往有一些惊吓的桥段可能只有头一两个人会体验到，那后面的其实大部分不是被这个桥段吓到，它是被前面尖叫的人吓到。对，那这个在设计上我们就得要刻意的去做一些均衡的调试，就是最好参与的玩家都可以体验到我们希望他体验到的桥段。天狗其实在日本的角色，他其实每个年每个时代每一个时代它其实都有不一样的这个设定。对，那它其实在其中一个时代，像前仓时代，它其实就是一个会抓小孩子的鬼。对，那我们这次的设定就是高校生的同学不见了，被抓走了。对，那我们就以这个做发挥，所以我们第一开始设计的就是天狗这样的题材。对，然后呢来去做一个铺陈，往外铺开这样。那所以其实我们在设计这些角色的时候，都先去参考为什么选用这个角色，它的背景资料，对，然后来去做一个铺陈。对，那第三我们其实还是强调它跟家用的游戏要区隔，因为我玩游戏玩 PS VR PS 就可以了，这是玩游戏，但我们强调的是体验 VR 而不是玩 VR 的游戏，这两个本质上不同。对，所以在这个上面我们目前并不会出那个就是在 Steam 或 PC 平台上的一个产品。我们会希望一方面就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让可以接触到第一次玩到我们这一个游戏的玩家他发自内心的一个反馈，这是第一个特点。那第二个我们当然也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平台可以有一些国际的一些媒体买家露出，对，来增加我们的能见度。